我们熊猫馆整体的一个是硬件的改善，还有一个软件的改善。硬件的改善包括我们内场的面积的扩大，还有外运动场的重新的一个规划。我们在丰容方面设施有了整体的一个提升。我喜欢喜乐，软软的呀。我是北京的，这儿开馆知道了，然后赶紧来了一趟。希望他们都能够每天健康快乐，平安喜乐啊！祝福这个所有的熊猫都是平安喜乐。